那个没有饭去吃酸种。我又咬了，真没咬到馅。我说我来炒的。谁包呀？前面那锅吃，前面。只有落那个馅儿。前面嘛，锅吃的嘞。我咬的这又没咬到馅儿。酒我也啥都这。这不是你的吗？哎，放这儿绕住。感觉就完。我倒这儿，他不要。来。我不喝，跟你哥可哪个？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。这搁这，没喝。两个来拿。酸菜粉条。有点紧了，喝不喝？是不是？这儿有。对。我说掺着喝一会儿。姑娘，你喝不下去了。赶紧2.8哦。啊。这是常温的。对点对点。我刚。这是跟不上。看不了，搁杨哥跟上，杨哥是开酒的，搁你。都开上了。也是搁你跟上。先放这。两边都是这。也得有。他吓得不敢说话了。这周村的。有酸菜面。冒的盐。啊，放酸菜面。你像这下午又下了今晚上你看这，咕嘟吃的。来转出来。这周能咸吧？我忘了放盐没了，这周子。都喝上啥可能啊？啊。吃馍。师傅，我渴的慌，我下楼看一下。这要馍吃馍，再拿啊。你拿吧。平时吃吧。拿没得。没有那吃过。这是辛苦。太糊了。主要是你们粉条味开，味开。锅。我准备还是买的。来，滚成的来。对，就是。多买好像是。这样。我可以插开这儿。看回搁那边也是的。我这鸡们。这是吃不？是吧？真的，没事。哪行啊？红豆。拿盆漏吧。杨哥说2辈子多。我的都有了。这一张搁那儿，搁那儿。是不是是不是他们这高啊？那个一个往下走。哎，铺张纸搁那儿。这个门口锅一大堆。啥一大堆啊？咱一下这个真心爱。加入。快表扬一下我。那可以吧？锅鱼来，这锅吃锅了，你咋对？来，快来，锅来。来。是丢呀。我觉得一次喝都喝一口怪美的。这点你那是凉凉啊，你喝吧，我这里头是凉凉，你不喝都。慢慢喝，意思你不喝冰了，意思倒过来我给你加，倒个糖米。我喝啤酒，喝糖米。为这条鱼准备练了我的锅鱼。这个是个头咸菜啊，能称的野菜。菜端起来呀喂，真吓人啊你！真是，你是来搞笑的吗？不是，因为我吃不惯他那个辣子水。俺哥有实力一下。大姐咱这不行。不是我们这实力有限，知道吧？俺不是实力，不实力。你这为啥看见上那个笼子？这行了吧？这笼子比那检查完，它等级很高啊。你知道吧？可以了吧？要多吃点，我过两天走了。那你都，过2天走了，你一走你都吃不到这味儿了。张乱，你要快点。
等它炸一会儿。因为它有人气漂亮，灯泡儿都亮亮。